欢迎观看老爸的时光。今天咱们来做一款糕点——黑芝麻酥饼，是一款非常老的中式糕点了，不需要用烤箱，用电饼铛煎出来的。这也是我吃过所有的酥饼里面最酥的一种，包括里面的黑芝麻馅儿也是咱自己做的，芝麻的香味特别的浓，好吃的不得了。首先咱们自己来制作一款特别香的黑芝麻馅儿，材料非常的简单，就这几种，可以制作各种的糕点，包括汤圆、月饼。是200克的黑芝麻和50克的白芝麻一起炒熟，白芝麻要比黑芝麻的味道更香一些，所以做黑芝麻馅儿的时候加入少许的白芝麻会更好吃。其次，黑芝麻的颜色在炒的时候不好分辨熟没熟，炒过了做出来的馅儿就发苦，这样混在一起，炒到白芝麻微微发黄，黑芝麻也就熟了。接下来再炒上100克的大米粉或者是糯米粉，二选其一，也是炒到颜色微微有一点发黄就熟了。视频里不太好分辨，实际操作当中还是能看出来的。这2种材料炒熟之后就一起放在搅拌机里打成粉，注意要放凉了之后再制作，热着制作芝麻容易出油。如果是用的视频里这种手持的小型的粉碎机，功率比较低，得多磨一会儿才出香。如果家里有功率比较大的，比如破壁机就更方便了。那把炒熟的芝麻和米粉混在一起磨成粉之后，根据自己的口味再加入适当的白砂糖，视频里是加入了80克。最后再加入少许的猪油，直接下手把材料揉均匀，馅料就做好了。加入少许的猪油可以让馅料做出来更香。其次就是把松散的馅料粘在一起，视频里是放了30克的猪油，实际操作当中得根据情况适当的调整。比如刚才在研磨芝麻的时候，想吃口感比较细腻的，那磨出来的芝麻出油就比较多，这里放10克或者是20克猪油可能就够了。如果想吃口感粗一些的，或者是又加入了少许的花生碎在芝麻里，那猪油就适当的多放一些，就保证调出来的馅儿用手一攥能成团就可以。本来咱自己做的这个黑芝麻馅儿就已经很香了，如果猪油再放多了，吃起来就有点腻。准备好的馅料就分成30克一个，正好可以做15个。馅料准备好后就开始来和面了。由于后面和面的时间比较长，分好的芝麻馅可以用盘子或者是保鲜膜先盖一下，防止风干。那做中式的糕点一般都会用到油面和油酥的。先来做油面，是在300克的中筋面粉里加入30克的白砂糖，再加入160克的水，把材料搅拌成絮状。搅拌成絮状之后，再加入50克的猪油，然后和成一个光滑的面团就行了。油面要多揉一会儿，尽量揉到光滑一些。揉好之后放在和面盆中，盖上盖子或包起来松弛1个小时左右。如果到了夏天气温比较高的时候也得松弛半个小时吧。接下来在制作油酥，是加热100克的油，油加热到微微有一点冒烟的时候，要先关掉火，之后再加入100克的面粉，搅拌均匀放凉就是油酥了。这种油酥一般是做油酥饼或者是油饼之类的，少数的情况下也可以做糕点，可以让做出来的面食更香，但大部分的情况下做糕点用凉油来和面就可以了。等油酥放凉了，面团也松弛好了，接下来我们来制作。首先是把松弛好的面团一分为2，案板上抹上少许的油防粘，把面团擀成一张薄的面皮。面皮尽量擀的薄一些，擀好之后抹上一层油酥。准备的油酥咱是全部都用掉了。视频里给大家展示的是做的第2个面团，可以看到油酥已经全部用完了。如果经常做面时，油酥可以一次性多做一些，用不了的可以放在冰箱里储存起来，油酥不易变质，下次一加热就可以用了。抹上油酥之后，就在一侧轻轻地蹬着把面皮卷起来，这样可以让做出来的饼出层效果更好。尤其是做好之后的饼酥皮比纸都要薄。
馅料咱是分了15个，同样面剂子也分成15个。分好的面剂子擀一下，包上馅料，1个生胚就做好了。但是包的时候要注意前后包的尽量均匀一些，尤其是收口的地方包不均匀会有一个面疙瘩。做好的糕点这个地方会特别的硬。生胚全部包好之后，按成饼状，就可以放在电饼铛里去烙了。也可以用烤箱，但是用饼铛烙出来的会更酥脆。电饼铛里需要多放上一些油，然后把饼放进去。这个饼铛也是前几天做油旋的时候特意买了一个商用的，正好一次性就全部做出来了。如果是家里的普通电饼铛也可以，就是得多烙几次，但不是全部做好了之后再去烙。比如家里的电饼铛一次只能烙5个，那就在抹油酥的那一步开始，先做5个生胚，包好馅料之后烙好了再做剩下的。因为抹上油酥之后等的时间太长，做出来的饼就不酥脆了。那烙这款饼，电饼铛需要开大火，一面烙至上色，翻过来再烙另一面，2面烙至焦黄酥脆，这个饼就做好了。总共用时大概15分钟左右。饼烙好之后拿出来，放在一个镂空的网子里控一下油，放凉了之后饼会特别的酥脆，一碰就掉渣。再加上这个馅料是咱自己做的，芝麻的香味特别浓，好吃的不得了。这个饼的做法也是在我吃的所有的酥饼里面最酥脆的一种了。好了，为了方便大家去记视频中所需要的材料，视频下方的备注栏或留言区有文字版的配料，有问题可以在留言区留言。大家如果喜欢老爸做的美食，记得帮忙关注点个赞，谢谢大家。那今天的这期美食到这里也就结束了，也祝大家生活愉快。